分享，因为当初的话，我是非常兴奋的去大理，因为去追剧。可是最后回来的话，我却是这个整个用逃出大理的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在这边可能要奉劝你的身体的话，如果不是这么能适应气候的话，小心大理不要冬天的时候去。其实我从10月初到差不多11月底，这个11月底回来是我后面这个延期回来的。这个我也是第3次，刚开始的话我住在大理古城，第2次的民宿我选择在沙溪，然后第3次我选在比较现代化有高大楼的下关。这个我第3次的话，我人生第1次知道什么叫高反症，就是高原反应症。我记得我第3个民宿的话，我住在20几楼25楼，整个看出去的景非常的好。结果没有想到是冬天的，所以刚开始我住20几天吧，前1个礼拜我觉得都还很 OK。结果后面天气变了，整个非常的冷。这个他们说下关是有名的，这个叫做风城。那刚开始我会去倒垃圾，这个下面的风非常的大，那整个大到我衣服也没有带这么够。刚开始的话，我身体不舒服，我以为是这个感冒，可是我一直就开始变成身体乏了，我没有力量走路，我甚至最严重的是差不多回来的前10天左右是非常严重。我住在那个 Love 就是楼中楼，这个走下来的话都很辛苦，我甚至到最后我都没有办法然后走出去。还好我觉得在大陆的话就是整个外卖系统很好，甚至我反应很慢，我到后面差不多要逃离大理的前差不多4、5天，我才反应到自己是不是有高反症。整个真的我呼吸都困难，我都觉得是不是我的心脏不好，然后我都很怕挂在那儿。那我也没有办法提早回来，为什么呢？因为的话我身体这么糟糕，如果再坐飞机的话，万一呢造成这个别人的很多麻烦，不是更麻烦。所以我想说把身体养好，然后坐飞机，然后赶快回台湾来，离开这个有高原反应症的。后面呢我就开始你的脑海当中就知道，有看一些视频，有高反症他们会买那个吸氧的一瓶一瓶，还好我就直接叫那个叫外送的，这个叫做他们的美团，就送那个氧气瓶。还好我住这个的话我不需要到楼下拿，因为之前我在杭州住的话，所有的外送是不可以上来这个大楼的，所以你要放在下面地下3楼1楼的这个置物柜里面，我们再下去拿。如果这样子我可能半条命都没有。然后这一个的话可能管理没有这么严格，所以它可以到我住的楼层。所以我在订餐，还有就是我订那个叫做什么呢，氧气，那也不会吸啊，这个吸也不知道，灯一瓶就没有。我忽然又想到红景天这个平图，然后去看有红景天的，后面还有红景天是有含氧跟没有含氧，因为价钱差一半，也不知道，完全没概念。我很少吃药，当我吃了第1颗的话感觉会比较好，可是往后又不好了，会一直咳。所有的我这一辈子我都觉得太恐怖了。然后呢我后面整理行李都没办法整理，所以就乱扔乱整理就最后我终于这个叫做什么呢到了要回去，
这个往机场。我到了机场之后的话，我真的已经完全没力气了，我就跟这个柜台的人讲，我整个高反症，我很难过，我可不可以不要在一般的排队，我可不可以迅速的挂行李？他很快的挂完行李之后，他叫我到医务处去吸氧。我说我不行，已经快没时间了，我不行再过去，我一定要逃离这里，不然我的命会丢在这里。他说你这样上去的话可能更危险，待会我们再让你走特别的通关。所以我到医疗处，然后这样子过去，我一边吸一边听，因为他们很小嘛，我一边听这个到底我的航班这个有没有这个做改变，我可以听得到。结果呢，我用那个他们这边的就不是一瓶的，它是一个很像枕头的，我想我吸不到1/4吧，然后我就说我的航班在登机了，我一定要赶快进去，我一定要逃离大理，我没有办法再待在这儿，我真的非常不舒服。所以呢，他就让我这个没有用完我就走了8块钱那个枕头的氧气，我就拖着这个无法走路的这个步伐，然后要去过要过入关。在入关刚刚跟我讲要走快速通关人怎么不见了？那个门也关起来了。还好刚好这时候有2个好像要进去拿东西，我就跟他讲我的航班刚刚有人说叫我去医疗室，我高反症，然后他说要让我走快一点的，我的航班已经开始在登机了。就他看一看，他就真的让我走快速通关。这个快速通关，然后就出去，就左手边就上楼梯了，坐手扶电梯上去。哇！我听到他在喊我的名字，整个全的班机就剩我一个，怎么办呢？还好刚好有那个穿着制服的机场工作人员，我用无力的气息跟他讲，现在在喊我的名字，我要飞上海，你可不可以帮我去说我人已经来，只是我高反症，我没办法走太快。于是他就帮我做跟那个我登机门16号，就跟他们做反应。我终于多上一段，很痛苦，在飞机上我也真的很痛苦。还好就到了上海浦东，因为我要在上海浦东过1个晚上。